单凭呢个攻击值提升同埋火焰伤害值提升嘅前提下，个人系极度之建议选择翻高卷恨。衷心感谢大家嘅一直支持，你哋每一个嘅订阅制都系令到本频道可以保持制作优质作品嘅动力。大家好，欢迎嚟到大声中嘅频道，今日继续同大家玩翻《女神异闻录》夜幕魅影。官方刚刚喺4月27号对所有玩家发放咗一张免费嘅五星自选券，今次片就同大家完整拆解一下呢张五星嘅自选武器券应该首选边一只角色咧。事不宜迟，我哋马上进入解说环节。Let's go！ 今次片就会分翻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了解翻尊武嘅角色模组，第二个部分就了解翻四星尊武同埋五星尊武嘅分别，第三个部分就介绍翻无货玩家或者货长应该首选边个五星尊武咧。喺4月27号嘅邮件，我哋会收到官方送赠俾大家嘅自选五星武器一把，现金2000蚊同埋浓缩咖啡，回复60点体力。我哋除了透过今次的邮件奖励可以获取自选五星尊武之外，点击翻商业目标第二期，角色去到50级，完成了第七阶段，亦都可以获取多一个五星自选武器券。获取的角色都是以下呢三只。咁首先带大家望翻呢三只角色的本身技能模组先。首先就是高卷痕，当时出这个新手入坑的影片亦都介绍过这只角色在整只游戏里面的火属性主输出手，需要透过队友不停叠燃烧状态来触发潜心效果，而潜心效果就会令到自身的火属性伤害值会有个额外提升。在主线关卡或者活动关卡都未见到火队的明显优势，希望日后的关卡会附加一些不同的燃烧机制，令到火队的繁荣性提高。而另一只就是目前整只游戏里面的 T0 宝师 Mola， 透过他的技能模组可以对友方造成一个群体恢复机动技能直觉，令到自身的恢复量大大提升。最后一只就是版本龙师，他的技能模组透过压血机制触发触底反弹，令到自身有个必定暴击效果，同埋有个唔错嘅伤害输出。三只角色都系拥有唔同定位。首先我会介绍咗无货玩家第一个首选方向先，就系高卷痕。高卷痕原先嘅四星尊武，自带攻击值提升，同埋对于有燃烧状态敌人，仲会额外提升攻击力23.7%。然后我哋比较翻高卷痕目前嘅五星尊武，咁四星尊武同埋五星尊武最大分别，一个就提升本身自身攻击力，一个就直接提升火焰伤害值。处于潜心状态，再会随机对敌人上一个燃烧状态。咁点样可以触发潜心状态？只要对方造成任何嘅火焰伤害，就会进行累计。当累计到6次的时候，高卷痕就会触发这个潜心效果。触发了潜心效果的时候，就会触发埋五星尊武另一个效果。当对方处于燃烧状态，就会根据敌人人数剩翻 25% 对敌人造成一个火焰伤害值提升，最高 76%。假设敌人已经有3个处于燃烧状态，就可以叠到最高 76% 的层数。接住落嚟嘅时间就同大家实测一下高卷痕嘅四星尊武同埋五星尊武嘅伤害值嘅分别。测试嘅时候，角色嘅次序啊、技能模组都系一样嘅。对方目前有两只角色处于灼烧状态。当我哋使用四星尊武3717，然后换五星尊武，高卷痕就冇任何 buff 嘅情况，对敌人造成3949点嘅伤害值。咁我哋试埋另一个情况，令到高卷痕处于呢个潜心状态，可以触发埋佢尊武另一个效果。好，潜心咗之后，会令到伤害值再提升到6700。而我哋选择咗高卷痕嘅五星尊武进行所有嘅温魔啊，都会触发翻火属性伤害值提升。你会明显见到佢造成嘅温魔伤害比其他角色会更加高。单凭呢个攻击值提升同埋火焰伤害值提升嘅前提下，个人系极度之建议选择翻高卷痕。然后第二只角色就系摩拉，咁优先睇咗四星尊武先。咁摩拉本身有两把唔同嘅四星尊武，第一把新月刀。提升翻自身攻击力，假设摩拉触发咗治疗后，治疗咗嘅队友生命值唔低于 80% 嘅情况下，可以令到自身有个生命值提升同埋攻击力提升，持续两个回合。然后到摩拉嘅第二把四星尊武，咁呢把四星尊武最大嘅分别，
原先新月刀提升攻击值，咁呢一把全新专武嘅提升暴击率，令到自身提升 5.9% 嘅暴击率。假设使用人格面具技能攻击敌人嘅时候，再会恢复最低血量值嘅友方，而恢复量就系根据翻摩拿自身攻击力嘅 6.3%。然后仲有第三个效果，就系有2%，令到对方陷入呢个遗忘状态，无法施放任何技能。咁我哋可以比较嘅就前者两个效果，第一个就系提升暴击率 5.9%， 第二个效果就系恢复攻击力嘅6.3%。而第二把摩拿嘅专武，我哋可以透过怪盗勋章就可以换满咗满特嘅摩拿四星专武。就住两把四星专武，自己亦都做咗少少测试。咁到底新月刀嘅治疗量高啲啊，定猎头根嘅治疗量高啲？喺冇任何触发暴击嘅前提下，你会见到新月刀平均恢复嘅血量值都会比猎头根嘅恢复量大概高出100-200点左右。当触发咗暴击率之后，那个治疗量相差大概3-4倍咁多咧。基于摩拿自身嘅被动效果直觉。直觉的治疗效果是可以暴击，当触发了暴击就会令到直觉的恢复量是有个额外提升，除了可以吃到暴击效果之外，更加可以享受到这个额外恢复治疗量，而这个额外恢复治疗量就是 24% 的攻击值和720点的恢复量。我们可以透过这把四星专武叠高了摩拿本身的暴击，叠高完暴击再触发直觉的时候，就会享受到这个额外恢复血量值。不论他的群体主动施放技能可以获得一层直觉，奇迹拳获得一层直觉，疾风强袭获得一层直觉，当叠了不同的直觉效果，就会有一个不错的恢复血量值效果，当然有个上限的，最多可以叠加3层。所以千祈不要看小摩拿自身的暴击率，导致到四星武器基本上不需要理会这个新月刀，直接选择回猎头根。最后要比较的地方当然就是满特左的猎头根比较回灵特的五星专武，究竟个分别大不大呢？好，那左手边就是满特左的提升暴击率 11%，再附加多个恢复摩拿攻击力 11% 的恢复机制。咁望望五星灵特专武，咁五星灵特专武其实相差暴击率嘅提升大概都系 7%， 另外可以对敌人造成一个最大生命值嘅伤害值。咁我觉得呢一个都唔系重点，咁重点就在于后者呢个恢复治疗量嘅效果，对同伴最大生命值恢复 9% 嘅治疗效果。咁 9% 嘅计法，假设目前界面嘅高卷行3000血的话，就可以恢复270点嘅血量值。假设我用四星专武触发了它这个被动效果，现时摩拿的攻击力就是4-1，咁今次的恢复量就是126点，咁目前大概相差150点的恢复量，咁个分别就不是太大，暂时这个数据都是给大家做个参考。基于摩拿的四星专武可以透过活动兑换以及特满，所以五星武器来讲，个人是不太建议选择回摩拿，宁愿留在其他角色会更加实际。咁去到最尾一隻就是版本龙狮，睇咗佢嘅四星专武先。咁自带一个暴击率提升，同埋触发呢个触底反弹，可以令到本身嘅暴击伤害值提升到 38%。我觉得最重要都系后者嘅暴击伤害值提升。咁我哋玩得版本龙狮，主要都系透过呢个压血机制，当生命值唔高于 60% 就会触发呢一个效果。假设触发咗触底反弹，必定令到技能触发暴击，就算你前者提升咗版本龙狮嘅暴击率都冇乜意思，因为主要成只角色压血压到 60% 嚟触发呢个触底反弹，令到技能有个必定暴击率提升。玩得版本龙狮最核心嘅就系提升翻自身嘅暴击伤害值，所以呢把四星武器前者暴击率提升其实已经系冇。主要都是吃回后者这个暴击伤害值提升 38%。 版本龙狮的五星专武第一个效果就已经令到自身的暴击效果提升 36.3%。 后者最主要的分别就是蛮力这个机制，每个单位回合结束的时候会获得1层蛮力，不论是我方单位或者敌方单位都可以叠到这个蛮力机制，平均挑战每个关卡敌人数量大概3-5个，那就可以叠到5层至3层的蛮力效果。再配合版本龙狮压低自身速度，最迟起手的话，我们友方有3只角色同时起手，对方有5个目标已经行动了，就可以叠到7层的蛮力机制。假设施放技能对敌人造成
伤害，就会消耗所有蛮力。咁蛮力每一层提升 3.8%， 最多上限提升10层 38% 嘅伤害值提升，完全媲美咗四星嘅专武效果。去到最尾个比较，就睇翻到底突换咗嘅四星专武有冇机会将个距离拉翻近呢？好，四星嘅满突专武，咁提升 13.9% 嘅暴击率，个人都系觉得唔需要理会嘅。咁最主要就系后者直接提升暴击效果 72.5%。其实满突咗嘅四星专武系拉近咗同五星专武嘅距离。咁基于唔系每个玩家都有抽到版本龙之的话，个人就认为唔系太急需要抽取呢一只角色嘅专武。简单同大家做个总结。咁假設無波半家的話，咁優先嘅兑換翻高卷痕，然後到版本龍獅，最後先再選擇翻摩拿。如果大家本身角色池或者由頭到尾都冇諗過練版本龍獅的話，係可以直接 skip 翻版本龍獅嘅主武。而調翻轉，如果大家係追求一啲 PVP 嘅積分啊、排名、積分、公會戰嘅玩家的話，個人建議優先可以選擇翻版本龍獅嘅主武。假設要挑戰兩個隊伍嘅關卡嘅時候，就可以透過版本龍獅去打出一個唔錯嘅傷害值。選擇完版本龍獅，然後再選擇翻高卷痕。最后先选择翻摩拿。题外话，5月2号会有只全新的迷之少女 Yui 正式上市，是属于一只雷属性的角色。我想大部分玩家应该都知道六服已经刚刚推出了这只角色，亦都知道这只角色劲的地方在哪里。建议大家目前都是留翻啲石头同埋限定蛋池召唤券，等待全新嘅限定角色推出嘅时候进行抽取。而仲未抽到版本龙狮嘅玩家，个人建议呢个时候真係可以留一留石，等待 Yui 推出嘅时候就可以选择翻 Yui 成为我哋二队嘅主要核心角色。咁版本龙狮嘅实质效益啊或者出场率应该会慢慢下降。咁以下就关于我对试选专武选择边一隻角色嘅少少心得。影片介绍到呢度结束，希望可以帮助大家了解翻四星同埋五星嘅专武分别喺边度，令到大家选择出自己心仪嘅五星专武。觉得影片有帮助，记得俾翻个 like。未订阅嘅观众记得揿翻订阅掣，同埋分享俾你哋身边朋友仔知道翻。咁我哋下条片再见，拜拜。